搞了半天，你就拿这些骨血回来，本将军不稀罕。呆子，你知道这是谁的血吗？本将军无需知道。你给我住手！你给我闭嘴！你还记得当初是谁抢走了你的妙智吗？受死吧！要杀要剐，悉听尊便。大丈夫一言九鼎，说好的一物换一物呢？药带来了吗？只要你给我药酒防风，我什么都答应你。死到临头了还要当情圣？我要替妙芝，我要替妙芝杀了你这个暴君！妙芝，要杀要剐，尽管放马过来，给我药，我要救父放手，给我来这一套。今天我要跟你好好算算这笔账。给我起来！给我起来！别装死，装死我也不会放过你。我要真真正正的赢了你，回去告诉妙芝。起来！你这个不知好歹的暴君，你也有今天。你抢了我的妙芝，却不好好珍惜。为了这个昭仪，你忘了国家，忘了妻儿，你怎么为人君、为人父、为人父啊？啊！李华，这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，你和那个昭仪私奔到现在，把我的妙芝忘得一干二净，让他为你独守深宫。你这个畜生！你这个畜生！妙芝，都是因为你，变得像现在这样人不人、鬼不鬼的，都是你害的，都是因为你，都是因为你！你还好吗？这个蠢女人，小公公，你回来了。去死吧！小心！暴君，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别弄坏他的肉体，我还要靠他的血活命呢。没出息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就知道贪小便宜，本将军一定要要了他的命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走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拓跋将军，冉冉，杀了他们！快呀！赶紧的！老大，我来了。老大，你们先走，这里交给我。走，哪里走？站住！给我站住！李欢，站住！给我站住！芬芬，芬芬，你不要过来！我说过，你是逃不出我的手掌心的。哇，这么
快，干得漂亮！黄辉，是你，一切都是你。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我在你手机里装了窃听器。你跟踪我，你一直都在怀疑我。难道你没有骗我吗？是我太傻了，我一直在说服我自己，没想到结局比我想象的还要狗血。谁敢碰我老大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他。我们只是各为其主，尽守本分。难道你的本分就是杀人吗？你就不要再逼我了。救护车马上就来了。好。蠢女人，丑女人，疯女人，我不许你有事！你快醒醒啊！我有好多事情要问你呢。快点醒过来啊！芳芳，你醒了？你都想起来了，小公狗。我是小公狗，我是你的小公狗，你是我的蠢女人。来，给我吧。好了好了，你们都在外面等着吧，别担心了啊。没想到今天你聪明了一回。我聪不聪明不需要别人来肯定。不管怎么样，今天谢谢你。刚刚看你的样子，好像你的